呀，免去顾钱呀。啊，即卖哦，阿姐疼惜你哈，啊，我先来休息一下，你带船等我。弟弟，我知。这个母亲啊，钱客咧，怎啊去北屯找燕哥啊？北屯兄弟燕哥啊，本身是足歹，台中地呐，北屯算伊的盘。这角头的时段，倒来伫盘烂贴啊，伫帮北屯伊做代表。这个人今年四十外岁，长生身悬阁有够，面相歹看。边啊有五六个脚条条车欠，这五六个拢无救的，其中有一挂死犯蹲伫遐，伊无咧精叫，专门伫卖福寿糕，所以福寿糕的生意台中伊咧占盘，钱赚袂少，也有闹咧放利息。若你要借钱无要紧，拢星期日，伊咧借钱偌傲慢呢？一般借你，你一日爱用伊四百，迄落借日来就对了，几条的借你，按日去甲你收了。收到一个月到二万二，呵呵呵，迄利息看偌悬啊！你若迄三十日之内，你著加收费啊，加一百。所以呢，伊这借你一条，啊，行之来就对了。借你一万吼，啊，直接甲你提四百，互你较轻的负担，较轻的。哎，你讲偌好听嘞！啊，你第一摆一万借你，啊，只互你行四百，你安怎来袂使？啊，听讲有影哩，这是行四百尔，唔知爱行几万字啊？啊，若三十日之内就一万哦，啊，两千字啊，看偌衰啊！啊，利息是比啥物搁较贵。啊！你若行伊倒，你若无行伊，你着食力啦。无行伊有一招绝招，背肩胛。啊，一支肩胛准一百，甲你背起来，甲你抽起来，你搁生生搁背，你啊你无行，看你偌艰苦，所以足傲慢。啊，燕哥啊，拄啊伫厝里囡仔来咧讲，迄个祖囡仔摕钱要来行，啊？你讲倒一个啊？啊，倒迄个卖槟榔的，因爸仔母仔拢死迄个伫酒家，互咱掠阿迄个啊。哦，捡钱要来行。万八咧，哟，甲叫来，四岁甲带来，查囡仔安尼真欢喜。先生，我上班的日子两个月扣四千起来吼，啊欠你的钱我算上来存四万八，啊我这现金行李，啊你照顾行员，啊我无爱去上班啦。讲起这也是有理，这四万八对对来，哦、你坦白讲。你若惊人家去困呢，这钱有哪阮得啊？你抽三分，阮抽七分，当时要上班，我就甲店面拼啊！拼讲若陪人家过暝一万，我抽七千，这四万八块是毋是你惊人家去赚呢？无啦，无，我叫囡仔出来检查看麦。你啊，这有顺无顺检查，你别知啊！无啦，无啊，紧啊！反正头家也袂骗我啦，四万八甲你收起，啊，我照付用的，吼！啊，你真巧。也要赶紧来行，无我这报价来拢相互算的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帮你刷。起来，照顾甲提用的，囡仔来到地床啊，提照顾用的。哦，多谢你。看有金条，看有金条，这个看。哦，金条，四万，这利息钱呢？哎呦，你头唔知，四万八是利息，无金阁四万八。哈？他恁爸咧开顿店，咧往借钱咧借假，我系好有原因呢。啊！我安尼付你四万八行为，怎啊寸土少的？安尼我也使开这个在用借钱的店。你空空四万八是利息，本金也四万八，所以你可以赚。两个月后，若搁用四万八来，我那是搁利息。哇！这所以，等下，搁酒家上班，我唔愿你唔愿啊！要收找你，啊不你传人嘛？啊这钱都唔是我的啦，送给你的。病啊，讲做医院的啦。哈，这甲病体啦，这都狂神嘞！啊，准三万多，笑的啊，是的，你来这照顾一下，啊，你唔老早讲明哥啊退来啊，狂神！哈哈哈！赶紧怎啊收三万，搁算万八行的，就照顾拢你好讲，怎啊甲迄个秀阿嬷来讲，等伊讲好话，讲我对你足好，搁定金三加互你吃，有听无？卖甲明哥啊讲歹话，这是狂神嘞！啊，这有钱啊，明哥啊，你唔着早抢。这样的思索才讲话，对你也歹。是的，哦，你咋转变遐大？啊，我这老毛要做银魂偌平嘞？迄银啊，都冻嘞啊，软啊，只有出力。啊，我都无咧空闲嘞，佮老毛那银两嘞，我都唔是遐低啦。恁爸话甲五十万都是银魂，无那迄落歹，拢四十万就可命嘞。所以，等下甲明哥啊讲，加对你照顾。多谢你，想袂到明哥啊遐好用。好用命，台中官界这个人的名，当有钱你狂狂呢。我甲你头讲，莫过嘴。三聊天顶红句，惊伊交袂偌深嘞。
真为兵哥啊，一个惊德山的人拖住天顶停落呢。了天顶啊，过惊因兵啊有熟识哦，吼，偌好嘞！听伊讲兵啊，若生日天顶啊过，逐摆到。所以，我唔是咧惊甲兵，是咧惊了天顶啊过。如果那需要我。